疯狂的山竹刚刚过去，我们就来到了香港，试驾这一台全新的 Polo。 那么这台小车有什么过人之处呢？下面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首先是外观方面，我们说三个地方。第一个是整体的轮廓，其实它的长度宽度都要比现款的 Polo 要更加的大，所以说看起来会更加的宽大扁平，就等于有个自带的贴地效果，看起来会更具一个跑车的风格。车身的侧面其实最明显的变化就是这一条突出的腰线，它看起来是给人一种非常有立体感而且很刚毅的视觉效果。而且它这一个车头部分这个地方是一个比较尖锐的造型，跟我现在的那个途安 L 的设计是比较相似的，所以看起来会给人一个非常时尚而且有进攻性的一个视觉效果。而尾部的变化其实我觉得就不算特别的大，其实它有一点是我觉得并不完美的地方，就它依然用了这一个比较方形的这种尾灯的设计。虽然说内部的这一个灯组设计都采用了比较新颖的 LED， 但是我觉得它这个方形的设计看起来呢就没有那么新鲜。另外它最大的不同就是尾部增加了一条这个横向的线条，而且十分突出，强化了这个尾部的一个立体感。来到车内，我觉得是这一代车型它进步最大的地方。第一个是整体的设计，它给我的感觉真的是档次感高了许多。第二个是它的用料，给我感觉到它在这一代车型上面大众是花了比较大的成本去做。接下来我们启动一下试试。其实我感觉跟我现在用的 1.4 升自然吸气发动机来说，这个 1.0T 的发动机它的启动过程震动真的是并不大。另外它在现在是怠速的状态，发动机大概维持在1000转左右。我无论是从方向盘、踏板、挡把还是座椅，我都基本上感觉不到很明显的震动。另外在储物空间方面，这一代车型也是进步比较明显。比如说有一个6英寸的手机，它可以很轻松地放在这个中控台底部的储物格，而且再放进去一个钱包也是还有很多的余量。在前排中央扶手这里的两个杯架，其实它对这些正常尺寸的这个水平都有很好的紧固作用。另外在杯架后面还有一个用于放钱币的这一个小储物格，只不过这个储物格需要反手的去拿，其实用起来不是太方便。我身高1.7米，我在前排乘坐，在座椅调到最低的情况下，头部还有1拳1指的余量，对吧？我来到后排乘坐，我的腿部有2拳的空间，头部有4指的空间。应该说跟现款 Polo 相比，它最大的增长在于它的腿部空间增长了比较多。其实我感觉在体验上面它已经跟高尔夫比较接近了。最后我们看一下新老款的 Polo， 它有一点都是一样的，就是这个后备箱盖依然是支撑在 logo 这里。打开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整个后备箱的这一个容积还是比较大的，而且它跟 MPUB 平台的很多车型一样，它都是有采用这种双层式的后备箱设计。上一层的话，它能够保证在第二排座椅放倒之后达到一个平整的平面，在我们可以放第一层，这样子会增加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容积。接下来我们谈一下这款车的驾乘感受。应该说这一台车采用的这个 1.0T 发动机，明显那个动力表现是比我现在开的这个 1.4 升自然吸气发动机动力要强许多的。在起步阶段我们就可以感觉到，其实它的发力区间还是相对比较早的，在2000转左右它就能输出最大扭矩。虽然说它的最大扭矩是200牛米，并不算特别强，但其实这个车的车身也只是有不到1.2吨，所以说推动这一个小巧的车身还是绰绰有余的。起步的阶段我们可以感受到，如果你深踩油门的话，它有一个 kick down 的反应，发动机可以连降3档或者是4档，它给你的感觉是不会有很强的爆发力，但是你能体验到它其实是有一个比较充沛的动力输出，不会让你感觉就是说这个动力是不够的。然后我们说说它的这个转向表现，
这一台车它其实虽然说轴距有所增加，但其实它在弯道中的转向灵活性一点也不会比上一代车型有所减少。或者说它其实在这个扎实感的程度上面比起上一代还是有一定程度的增加，转向的精度在弯道当中是表现得很好的，你基本上可以做到这种指哪打哪的这个转向精度。